秋月，老公，你不在家，你在做什么呢？我跟德昌在外面喝咖啡啊。秋月，你应该还在船上吧？哎呦，好晃啊，好晃啊！那个春花回南部了，所以跟富康啊来这边喝咖啡，喝咖啡。是这样啊，那在哪里喝咖啡啊？我们在。富康，怎么那么讯号那不稳啊？富康，你还在吗？没反应，难道又断讯了吗？TV 历史线上影视。